大家好，我是小刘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大家常常纠结的话题。如果你的车子一年都没跑多少公里，甚至还不到5000公里，你还需不需要按时的更换机油？很多朋友在去修理厂或者 4S 店做保养的时候，都会遇到这样的建议：无论是否跑满了5000公里，都应该按时的保养，每6个月做一次保养。但很多的朋友看到了机油包装上的保质期，发现最长可以达到3年到5年，这不禁让人产生了疑问：到底是该根据时间来保养，还是看公里数呢？首先呢，公里数是一个硬性的标准，只要公里数达到要求，去做保养是绝对不会错的。而在时间的方面，则是一个附加的条件，没有硬性的规定。很多人认为包装上的保质期说明了机油能存放3到5年不变质，但是这里有个重要的区别，保质期是指机油在密封的包装以内，在不接触空气的情况下，它的氧化变质的速度也比较慢。而一旦我们打开包装，并且将机油放到发动机里以后，情况就完全不同了。因为发动机本身它并不是密封的，它和外界的空气也是会接触的，这就导致了机油会加速氧化。另外，虽然车子开得少，偶尔也会使用到发动机，发动机运转的时候就会产生积碳，这也会污染机油。而且发动机在高温工作的时候，机油氧化的速度也会更快。因此呢，时间也是保养的一个重要的参考指标。对于不同类型的机油呢，我们可以根据使用的情况来调整保养的时间。如果使用的是矿物质的机油，半年的时间还开不到5000公里，最好是每半年做一次保养。如果车辆一年只跑个1000把公里的，偶尔推迟1-2个月保养也是可以的。如果是半合成的机油，保养周期可以延长到8个月，跑得少的话也可以适当的推迟1-2个月。如果使用的是全合成机油，保养周期可以延长到1年左右。因为全合成机油的添加剂抗老化、抗氧化，它的能力更强，能够保证更长的使用寿命。总的来说，机油的保养并不一定要严格的按照半年一次进行保养。如果跑得非常的少，推迟1-2个月换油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千万不要因为公里数还没到就忽略了保养。即使机油没有加到发动机里面，只要打开了瓶盖，它就会开始氧化变质，就像我们人喝的饮料一样，瓶盖一打开，哪怕放了几天，味道就会变质。所以呢，机油的变质并不是说开车多了才会发生，即使不开车，只要时间一久，机油也会变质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谢谢。